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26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石玉兰。26号，疫情指挥中心宣布，本土确诊个案新增6295例，而其中花莲县则新增了220例确诊个案。县政府在下午3点也特别召开了记者会进行说明，同时配合中央疫情中心实施缩短居家隔离天数为3+4天的政策。发现到说我们这张手表上是220人，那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未来都会以凌晨12点道路我们卫生局的那个确诊的数目来做一个报告，那所以中央有时候会比较慢，那所以我们的速度会比较快所以我们今天大概会给这个中央多8个人原因在这个地方所以我在那边新增人数里面特别会写到晚上24点，因为我们不晓得未来中央没有暗号的时候，那他到底这个人数的变化如何，所以我们决定以后每天晚上凌晨12点截止，是我们在等于是昨天一整天那我们的确诊人数是多少，所以到今天凌晨十二点的时候呢，我们总共的确诊的累计病例是1675人。那目前呢，有129人住院，出院有753人所以各位可以发现到，我们出院的人数其实不断的累积而增加那目前居家照护的人数有744人那在昨天一整天增加了117人那这是在跟各位做个分享那整个花莲的疫情从这边来看那总共目前确诊人数是1675，那居隔的人数是5989人，已经解隔了4786人，那目前还有1203个人在隔离中那在自己家里面的隔离的是1182人。其实中央已经律定从4月25号开始这个确诊者足迹不再公布了那其实我们从前天开始就没有再公布了那4月25号那各地方政府呢也实施我们的重点疫调，等一下会跟各位来分享什么叫重点疫调那因为要实施我们的3+4的一个政策，所以已经居隔满3天的人尤其在之前已经居隔的人，已经满3天的从明天开始就可以解除隔离从明天开始就可以解除隔离所以明天会有一群解隔的人离开他的隔离的处所，可以离开他的隔离处所。那从今天开始呢，就是新的政策在跑隔离上改成3+4就是3天的隔离以及4天的自主健康管理。那在今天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就把这样的3+4做更明确的定调在你接触的那一天或是确诊的那一天当做0天，之后呢1、2、3天，本来第3天还要去做快筛，现在呢不用做快筛了直接进入到我们的4天的自主这个健康管理。那这4天自主健康管理每一天都要做一次快筛，阴性之后呢你才可以佩戴口罩外出外出工作上学或是采买一些生活必要的一些物品那绝对不禁止你在餐厅内用餐或是跟别人聚餐或聚会那千万不可以到人潮汹涌的场所跟不特定的对象去接触那这些都会让我们的疫情会有扩大的可能性